停车了，去上门口啊，后面停车。完了之后呢，我就出门叫了一个车，这个专车的司机师傅还是很负责任的，啊，问我是德云社吗？我说是德云社啊。结果一抬头都到了新街口来了，确实也是啊。谢谢您吧，那个刚才的节目叫做福寿全，哎，一个是边上这位蓝旭哥，站在桌子里边那个呢是我搭档叫王九龙，对，哎，让这个哥儿一个呀吓得稍作休息。我们自己还乐心的流水了。哎，今天这个贺德师哥呀生病了，啊，来不了了，他做核酸时候有点护食，你知道吗？有点特殊情况嘛，反正就无法到剧场演出啊，临时让王哥演俩，乐意跟王哥在一块演出，这也是没办法。说实话，朋友们啊，这个看着您各位特别高兴，这话是对的，因为您说演员嘛，嗯，小剧场是我们的根本，对，你不演小剧场，那每天不就让在家待着了吗？嗯，哎，来到小剧场，看着朋友们心里特别的高兴。您各位没事，您就常来，哎，因为什么？现在小剧场就跟开盲盒似的，是，哎，指不定又出点什么差错了，是吧？哎，这挺好，挺好，没事，您常来，跟王哥在一块儿，我们越来越有。可不是吗？因为什么呢？王哥这人他了解啊，人家都清楚啊，喜欢传统。对，我也特别喜欢传统。好啊，但是我认为啊，在现在这个社会啊，传统艺术这条道路啊，有时候愈发的艰难。怎么？因为什么？能给您逗乐的方式啊，种类五花八门太多了。这话对。比如说，我不想听相声。嗯。我就看看那个小品。嗯。哎，看看那个什么什么。那搞笑的话剧，对，哎，能给您逗乐的方式太多了。嗯，但是演员得坚守什么道理？是，我就比较喜欢，喜欢什么？我就喜欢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就喜欢唱。这也挺好，对，唱啊，没事唱的，第一个他开心，第二个老唱，甭管唱什么，他拜我。为了艺术吗？怎么唱就给你唱，就是为了买什么评价呢？我喜欢传统的唱。那您喜欢什么唱？哎，中国这个曲艺啊，博大精深。对，南宽北艺，东柳西方啊。你要细说了吗？可以啊。这没排练那就不行了。南边是昆曲。北艺艺调高腔，东柳东边是柳的腔，西方呢西边是方的腔。您看我们家爱听机关腔，机关腔，我还不知您是哪儿人呀，对不对？香港。哎，笑吗，朋友们？我进来时候已经摔上盆子了，我不知道他在哪儿。我喜欢那个河南那边的地方曲，您说说，叫坠子，还是河南坠？哎，叫坠子。嗯，这个坠子啊，过去来说有一位大家，大家叫乔清秀，贴报的时候写仨字，叫盖河南乔清秀，我的词儿。有一个外号叫盖河南。
盖九零，盖九零。好的，已经很尴尬了啊，不尴尬了。但是没有关系，咱们另起炉灶啊，接着把气氛搞起来啊。盖河南唱的特别好。现在来说吧，这个河南坠子呀，在河南当地听的朋友都少了。但是我认为啊，作为这个青年一代的相声演员，有必要把传统艺术继承与发展。但是咱有什么说什么？谁告诉你少了？我感觉这年轻人，谁听过这辈子干货？有听过了吗？你说河南啊？你们福建，福建还帮着欺负我呢？就是逐渐的这样的。没有那么辉煌了，对，咱也别说人家没落了啊，慢慢的没有那么当初的辉煌了。你要干什么呢？我就想说什么呢啊，咱别盲盒卖瓜，自卖自夸。我认为这坠子呀，有文坠子，有武坠子，这里其实这个怪不得年轻人不爱听呢。确实，这文坠它不是特别的好听，文坠不好听。哎，对对，不是特别的好听。我都站这儿，我们所有传统艺术都是这个，不能骗人。文坠子确实有一定的瑕疵。我要给您展示展示吧。好，因为我认为啊，这我不知道您想不想展示，我不敢，不敢让您展示。就是说什么啊，不是特别的好听啊，希望各位年轻朋友们您耐住性子，慢慢的听。过去文坠子呀，一般来说女坠子演员唱的比较多。文坠子什么特点呢？您坐这听，给您讲故事，对，那可以称得上是声情并茂，也是唱大叔。哎，对，要说唱的好玩的地儿，各位比相声还逗。要说唱的紧张的地儿，哎，全把手机放下，目不转睛的，您就盯着演员。要唱的那可恨的那个桥段，您跟着拍大腿。您听，要唱的难过的地儿，您就闷闷直哭，闷闷哭。我也学了。过去那个女演员都穿着旗袍，对，我就打开。你怎么还让董九涵给你说不呀？我下去，我还真带着奇装异服。这河南坠子文坠子，我跟你说，特别的好听。真的，这后台演员功力给我设计特别牛的包。你要下蛋，旗袍嘛，对不对？稍微短一点儿。你得说两句。旗袍里你没有穿裤子，没有必要桥段。
你可等着指教呢。唱一回散汤会身玉汤春天。什么情况？哦，他学的女的。我们是北京城青楼女子，南京城街角下王三公子，他是南京城的人。我们两个人相交足够二年半呐。只花得他囊中空虚。对了，好了，希望大家忘掉刚才那个短短的。
需要用一生去治愈的。十五分钟啊，我一会儿大家忘了刚才的烦恼。还有一个是我最喜欢的，五坠的啊，五坠的我还真没听说，五坠太有意思了啊，它跟文坠的完全相反。文坠的要是这儿哎给您讲故事啊，您这听，五坠的主要还得靠看了。文武代打，大开大合呀！嚯，但是现在呢，接近于失传了，因为有人们说这五坠的不是特别好听，是吧？还能难听过文坠的？哎，您想看五坠的吗？我倒要看看这五坠。袖子往上绑一绑，要买绑袖子，五坠的嘛。哦，哎，文武代打，那很有身上嘛，对不对？哎，啊，绑一绑袖子。哎，你们等会儿，我一定要刷了。等会儿这下边哎，有点儿挡害了。有点什么了？挡害呀？这上面是挡害，这是什么？哎，挡害啊！这上面五坠的嘛。我说错了，嗯，确定了，确定了，给我来二戏。那谁儿我是叫你呢，叫什么呢？坏。
钱呢，这歌还要钱呢。第二句书就归了正啊，书归正这就开始了。哦，打弦吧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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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要把那钱，书又归了正啊，打官大要我官场啊，你的官厅啊。哦，得得得得，我管拉，你管唱，人管听，知音。这么多年终于有人听了，我还说不拉，你要不唱，人家听什么呀？人哪儿想服气人家？那怎么着？有词儿啊！啊，这就是词儿。这是词儿。我呢？拉弦儿吧。要拿个钱，书又归了正。他们来了，我不唱了，你乐万听啊！不唱呢。噔噔噔噔噔噔。你问我今天唱哪一段啊？哪一段？还没谱呢。我唱歌啥玩意儿？你们也听啊？花钱有他管事。爱听文，爱听武，爱听将来的事，不会有人爱听。爱听文的难不会，爱听武的我是我学生，半文半武唱不了啊，拉发现他都不中啊，这不都是废话吗？这都是废话。哎，武坠了就是废话，离开废话我没词儿，您太厉害，您唱这噪音废话。Thank you.